诞节快乐 ！Happy Buddha's birthday！ 佛诞节快乐！佛诞节快乐！不是这个，是不的。माता बुद्ध के जन्मदिन की बहुत बहुत बधाई वादान से खुशी佛陀于2500多年前诞生，为世间带来真理与光明。今年5月19日佛诞节，一起与佛陀有个约会，一起分享佛诞的喜悦，一起参与浴佛，藉着沐浴太子佛身，一起洗涤心灵，洗去内心的贪嗔痴烦恼于垢，净化心灵，显现佛性。5月12日至5月19日，欢迎来临九龙湾的香港佛光道场，或窝打老道的佛光山佛香港堂，一起浴佛静心，领取结缘品，与佛陀有个约会。